来把的鳄鱼，好久没玩过鳄鱼了，不知道现在的鳄鱼的英雄怎么样啊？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。上次收了用的鳄鱼，啥钱收了？啊，你说跟金贡玩的那把呀？那才玩多长时间呢？玩2分钟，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他俩在蹲我。现在有两种情况，第一，他俩在这里草丛里边蹲我；第二，换路了，纯精神病。哎，你还推线儿啊，挺好。他推不过来，我们到塔下正好完完整整的吃这波。他要是不推线儿的话，我有可能还能漏俩。他推线儿，我不可能漏兵。好像漏一个，啊，漏不了。我可升级喽！混乱将随后而至。哎，这咋还没升级呢？三可以干了，他没蓝了，收他！感谢君炮点人，平 A 一上来，平 A 一 Q， 吃我经验，老唐唐。鳄鱼伤害低不少啊，比呀。助攻都不给，这不给助攻了吗？他没给助攻吗？要是没有这螳螂过来，我有的勇气上吗？我也没有，对不对？所以就相当于我们给了他一个助攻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Enemy double kill. 180、120，这把玩鳄鱼其实不太好，对面跑的都太快了，我容易被当成傻子。
给我宵夜，不行，伤害够了呢。 不是过头了，我寻一个穿一直接穿死了呢，给我来了一个差一丝儿。 鳄鱼，我决定第一件搞他一个破败。 要是不单带的话，水银鞋好一点。但我决定要单带了，我就不跟他们打团了。团战他们自己想打打就打打吧，我们团永远也封着。那这拉克斯加维克多，这都不好杀，我们就打单带。 一个 Q， 一波兵，真的要上吗？勾引他，他不上当，我操！ 赶紧过来，窜过来，野马没来，蓝枪最多还有一个大招的蓝。
哎呀！擒贼点元，划破六运柱，红雷横怒天，小火银头，小火法师，赢了，无敌了，差不多了。 防御塔下边再来拆，晕，红怒坑，哎呀！ 不着急上，我们给这螳螂扛倒，这螳螂扛不住他。没事，我有放。我一上来红路晕，哎呦，好漂亮螳螂！哎，别追了，别追了，别追了。 你这鳄鱼出挺进还出咳血的，没有退路了。永远都从我手心里逃脱的。 出爪子太脆了，先来一件右装。现在这月塔刷个蓝天，问题应该不大。 防御塔渡层即将脱落。嗯，来呀！耶！还有红惩戒，秒不掉他。 那人马有没有炸？等个4秒啊，钻出去能杀，他只要往右边来一点点。维克多来了，你维克多来了，你也抓不着我呀！我去。
除非他没事多的不走了，行，我肯定不上。你俩啥天出来，我啥天上。你俩不出来，我肯定是不上。这浪费你的时间。你要蹲，你就一直蹲，对，你就使劲蹲。除非你俩先上，我不可能先交易。那你不出来，那你就别出来，那你就一直待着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你推他打。你把他塔给他推了，维克多的浪费他的时间。我们打个蓝，居然出出来星虫了。蓝枪是真不怕死，还往我脸上怼呀、啊！出个蟹手呢，还是出个十五呢？出个蟹手吧。这波人有点多，我说什么来着？你瞅瞅，打谁谁闪，哼！鳄鱼这英雄打团容易让人玩弄。但是下波就都没有技能了。小龙拿了，下边拉克斯我们就不杀了，杀拉克斯他又得闪，全是闪现。
这等一会儿，看看有没有倒霉蛋过来。先发小黄毛吧，这都没打死两个。来个自言自立吧，要不怕什么？这有什么好怕的？打呀！拿银马来！晃他！哎呀，我操！还行，有大。怎么能打个三换二呢？那不对劲儿啊！想拿银头，可惜。操你妹！闪现不要钱呢？你来，我看你有放不放眼儿。你放眼儿，我就给你排了。你放眼儿，我就排了。先来个自言自立给他们。可以杀我们先杀小黄毛，
这个人就干人马，哎呦我操，伤害打一万点儿啊，区区在哪儿啊？对呀，来点伤害呀，兄弟们呐，找蓝枪的。 600不能给了，再给这蓝枪有点发育了。打我别打他，给收集了。 冲个15吧，冲个15把鞋换了，要么就出反甲。你别带了，你给我带啥？你差钱呢？你差多少钱呢？都给你了，我看你差多少钱。他妈炮车还没补着，不会补可以不补嘛。 这蓝枪不在下路带，必带线。打龙，我在这等他。大招给他开的，其实没啥意义。 开龙啊，开龙！要么开龙，要么打架。我在下路带了。这波团战，无论你们是打输还是打赢，我们都是赚的。 咋的呀？这样，咋这么狂呢？他连蓝都没有，他跟我狂，让他狂。不回接，出个反甲。 再来个反甲，没有重伤啊！他给我们重伤，我们也得给他来个重伤。把这鞋换了。哎呀！ 是吧？这蓝枪还在带呀！我他妈跟你真是够了！我好秀！
啊！完蛋了！这团战肯定要打。可以刷，你刷那人马来，我后边刷维克多。你们这四把四中间也打成这样，不至于吧，兄弟们？嗯，我晓得。 看看有没有红兄弟，怎么这里会有眼儿呢？ 撤，不着急，嘿嘿，使劲追，来使劲追，哎，他选择开我，不知道什么意思啊？我是值得被开的那个人吗？不追了，再跑了呗。 没晕住就算了，要是晕住了，我们可以越塔，先耗一耗，别着急。等到卢仙过来，我直接冲了啊！冲了，兄弟们，跟我上！冲了，他们要再守着塔，我直接往上冲。 等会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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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被晕了，我被晕了。万一上来先晕小黄毛，科血战斧剑，扣先发小黄毛，晕住人马，直接抽穿蓝枪，nice。 我们俩了呗。